从来没见过这么牛逼的男人。全程利用榫卯技术搭建山涧木屋，内部空间不但十分的宽敞，还有大气的壁炉取暖做饭，门外就是天然泳池，随时可以畅游一番，甚至还自制水力发电机，在野外也能实现用电自由，简直就是现实版的世外桃源。仅几天的功夫，刚种下的佛手瓜就抽出了嫩芽。为了营造更适宜的生长环境，阿坤要给他们搭个棚架。他收集来许多的竹子，这是荒野最容易获得的建造材料。首先把竹竿截成适合的长度，分别在立柱的顶部砍出凹槽和孔洞，以便于后续固定上面的架子。而后阿坤掏出祖传的洛阳铲，在地上刨出几个基坑，可以看出阿坤的打洞手法非常的专业，有这手艺不去分金定穴真是屈才了。可惜他志不在此，只想过上自给自足的田园生活。再把立柱支棱起来后，就可以拿来长竹竿架设在立柱上，得益于事先加工好的凹槽，无需太多的固定便已十分牢固。再用柔韧的竹篾将连接处牢牢绑紧，整个大棚的主体框架便稳稳地立了起来。接着阿坤把竹子劈成细长的竹条，一端插入泥土中，另一端轻轻弯曲后横绑在骨架上，形成拱形的棚顶。为了让棚顶更稳固，阿坤又在拱形竹条间横向加固，形成坚固的网格状，以后佛手瓜的藤蔓便能顺着网格攀爬，逐渐织成一片绿意盎然的天然遮阳棚。在搭棚时，阿坤还发现了斜坡上的一处蜜蜂巢穴，他小心翼翼地将蜂巢周围的杂草清理干净，并利用烟雾将蜜蜂驱离，随后便可以肆无忌惮地取出蜂巢。不过为了可持续发展，他特意留下部分蜂巢作为种群延续的根基。有了新鲜的蜂蜜，阿坤便开始制作今天的午餐。他先糊了一些面泥在煎锅上摊成面饼，然后往上面铺上一层香蕉，再浇一层新鲜的蜂蜜，一个荒野香蕉蜂蜜披萨就制作完成了。咬上一口，外皮焦脆，内里香甜，好吃到抽耳光都不放手。很快天色就黑了下来。以前阿坤这个点还在加班，现在只要天一黑就可以躺在床上看星星。不过夜里没有灯光，多少有些不太方便。于是阿坤决定利用屋旁的小瀑布，将水能转化为电能。想要实现这个计划，首先就是要制作出一个水轮。他拿来木板裁成一片片长短一致的木片，然后铺设在地上形成一个圆环，再用竹钉让它们头尾相连形成一个整体。这项工作虽不复杂，但却极为讲究耐心与细致，非常适合失眠的时候反复观看。如果你也经常深夜辗转难眠，推荐你一款 APP， 就是抖音精选。抖音精选的视频普遍时长更长，内容更加的充实且丰富。无论是干货满满的超长公开课，还是解压助眠的完整版纪录片，一播放困意就会慢慢将你包裹，再也不用担心一剪没的情况发生。只需点击右上角，开启听视频加定时关闭的助眠模式，再搭配助眠推荐里的合集内容，慢慢听直到美美进入梦乡。你也快来抖音精选 APP， 寻找属于你的助眠良方吧。接着又以第一个圆环为基准，100%复刻制作出第二个相同的轮圆。要将两个大圆环连接起来形成水轮，还需要制作出轮辐。如今木工技艺已经被阿坤玩得出神入化，只见他在木材上精准地凿出榫卯结构，组装起来后就得到了一个坚固的木质轮辐。只需将两个轮圆与轮辐精准契合，再用竹钉加固水轮便初具雏形。接着他继续拿来木片，固定在两个轮圈中间，制作出水斗。这也是水轮车的核心结构。水流冲击或者灌满水后，重力和推力会带动轮子转动，从而将水能转化为机械能。因此还需要制作一个传动装置，套上皮带后就可以将水轮的转动传递到发电机上。随着轮子的完成，现在只需要挑选一个合适的位置，搭建出坚固的底座，确保水轮在水流冲刷下能够稳定运转。由于地形的限制，阿坤安装的位置距离瀑布还有一段距离，不过问题不大，只需用木板制作出水槽，架设起来后就可以把水流从高处引入，形成持续的冲击力。完事之后，就可以将二舅妈送的发电机与水轮通过皮带连接好，在源源不断的水流冲刷下，灯光终于亮了起来。接着阿坤便迫不及待地给他的房子装上电灯泡。
为了庆祝这一历史性时刻，阿坤还特地弄了一些牛排，好好庆祝一番。加入各种调料，放入锅中炖煮，直至牛排软烂脱骨，然后再把自家种的南瓜切块放入锅中一起炖熟，香气四溢弥漫在整个山林。在明亮的灯光下，啃着美味的牛排，幸福如溪水般静静流淌。为了更加的方便以后制作美食，阿坤决定还要搭建一个厨房。